次来医院，两次被围观，一次是拔牙，一次是打石膏。下次再也不来了。老大，你这石膏打得不错，但我还是要批评你。我表姐自从跟你在一起，三天两头受伤，我这个做弟弟也很心疼，好吗？我要是有女朋友，肯定天天用棉花包着，揣口袋里随身携带。你说的是迷你手办吧？就打个比方嘛，总之会照顾得妥妥帖帖，不会让他受半点委屈，是吧，姐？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都出去吧。女士，这是我们的家务事，你们都出去吧，外人待不好。你也出去。啊？出去。这个高度行吗？没事儿，今天都属于日常工作，跟你没有关系，所以你不用自责。行，我还要赚你的钱呢。从容，谢谢你。疼了？你肚子疼？没有。那你捂着肚子干嘛？没什么。来，我帮你系上。不用了，马上就睡觉了。这有什么好害羞的？听话。你干嘛？我帮你打个结实的。你系成这样，我脱的时候怎么解开啊？叫我，我打的结当然由我解开了。你现在要脱吗？你闭嘴。你的侧影配上月光，让我想起一首诗。什么？月色融融夜，花阴寂寂春。如何林浩破，不见月中人。你堂堂一个青年，一生居然还背过《西厢记》。解五幺之。啊！停停停！我不想听了。因此厌去。干了。
可以睡。那你睡哪儿啊？我睡客厅吧。有客房，睡客房吧。我怕晚上你有动静听不见，你别管我。上次就是我睡卧室，你睡客厅。那希望以后不是。又来，你快出去！哎，你一个人能行吗？行行行，出去。我可以进来吗？门没锁。疼得厉害吧？有一点。石膏没问题，疼也是正常情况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我算了一下，这个点药效应该过了。实在疼的话，再吃一点吧。我去倒水。你手怎么了？烫了一下，没事。怎么会烫的？擦药了吗？我下午听说你受伤了，吓了我一跳。给你打石膏的时候，我居然还紧张。好多年没有这种感觉了。从容。嗯。其实上次撞到这里的时候也是。我心里很慌。这里吗？我发现我跟你在一起以后，变得越来越胆小。我现在找到我一生的挚爱了，只希望他无伤、无病、无灾。